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广东的深圳，刚刚办理好入住，带大家看一看我在深圳住的一个房间。我是在网上订的，订的是一个男女混住的青年旅社。它这个房间的格局是三室一厅一厨一卫，整体呢是一个男女混住的套房形式。右手边是女生宿舍，左手边是男生宿舍。房间整体的布局呢还是比较的温馨，安全措施都还是做的比较到位，有那个电子锁。我在网上订的这个价格呢，只要25块钱一晚上。当时订的是一个6人间，但是呢，因为春节期间人住的不是很多，老板娘呢就给我免费升级了一个4人间。这边是一个厨房，给大家看一看。它这里煮饭都是免费的，有这个电饭锅，还有冰箱、电磁炉，还有煤气。感觉这里炒菜的油啊、盐啊、调料品都是比较齐全。所以呢，来这里如果做饭的话，只要买一些菜就可以了。他这里做饭，我问了老板娘是可以免费的，不需要额外收费用。这一点我还是觉得挺好的。而且他这个大厅里面呢还有电脑，然后很多的书籍啊什么的，我觉得配备的还是非常不错。总之呢，让人感觉很温馨吧。说实话，25块钱呢还是物有所值的。它这个客厅呢还有免费的洗衣机，然后吹风筒啊，这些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卫生间呢是一个公用的，大家看一看，还是挺干净的。然后里面有马桶，然后洗漱台，这些洗澡的沐浴露啊，然后洗面奶都是免费的。还有牙膏，然后这个一次性的牙膏牙刷。洗手间看上去还是比较干净吧。这个大厅这边呢还有一个阳台，晾衣服呢也还是比较的方便。尤其是现在是淡季啊，住的人并不是很多，所以呢住起来就会比较的舒适，一点都不会觉得很嘈杂。然后这边呢也是有烧水的热得快啊，墙上也是贴满了一些明信片，还有一些照片，布置的环境还是非常不错。带大家看一看这个阳台吧，这边也是配有这个衣架子啊、电风扇啊，都是可以的。这边是一个洗衣机了。好，现在带大家去看一看我住的这个房间。我的房间是一个4人间的，这边有一个女生在这里换鞋子，感觉这里住的人都是素质比较高的，都不会打扰到对方的休息。这个房间的被子呢也是比较新的，基本上去年旅社都会拿这个被套和被单让自己去套，都是洗干净的。这边也有空调，也有窗户，感觉还是非常的不错。主要是这里非常的安静，然后到了晚上11点钟的时候啊，大家都会比较自觉，不会发出任何的响声。整体上来说，在深圳的市中心啊，住到一个25块钱的青年旅社还是挺意外的。